要考对象。啊，没毛病。嗯。又下去了。下回上次掉出房了。这一样根也掉了，这不掉上去。你还要要这个？你要要？这真大，它会掉上去。掉上去。它其实撸，它撸了就掉上去。等你点，你也是吧？趁你。他就把他个铲头挨死了，我好屌了，好屌了。你小木搁那顶上再屌。还坐这正高上干啥？不高兴，那个大脸毛还挡着路。哎呀！啥都不容易。不容易，不容易。看来这都是母爱，大肉菜的真是不假。老毛掉的嘛玩意儿，我那地方掉的，掉下来过不？掉哪儿了？掉的也是搁那往上弄。咦，我天，厉害呀！掉不上去了，我掉。那这个毛呀，不跟那个还好一点。嗯。没加上去。他那个就上那拿麻玩儿，蹦下来了是吧？对，他就拿麻玩儿，他就那地上蹦。你给我真的。他是你叫他，是你给他上来，他上不去。哇，猪哥，成猪哥，家里都你。也养大了，下来。他意思，你上来吧，我丢东西了。这小猫真大。哦。掉到这儿，吃点，吃点。喂，是吧？还吃饱？要我吃多事儿了，还不需要啥呢？我他哥没送上去啊，没送上吗？他掉地下了吗？上去他要轻事儿的。
木枪子，昨天。你先走吧，收证。我先走了。哎，短。嗯。你看，我先走了。为这。中啊。叫他给送点吧。哥。中啊。啊。啊啊。腰。毛太大了，你毛玩真大了。腰十来。这个下里边人大了，不毛了。这个回多大劲儿！咦，这个还要啥？哎，真不让，真不让！哎呀，